用智慧的方式养生，让健康常在。大家好，我是郑老师。你有没有发觉现在很多人都咳嗽哈？看他们咳的时候，有没有一种很难受的感觉？我们描述一下：咳，怎么咳也咳不出痰出来，然后有时候还要干咳，有些人就咳很多痰吐很大的一个痰出来，有些人怎么咳他就没有痰，但是很难受。如果有这样的人在你身边，你会有怎么样的感受？你想帮他吗？如果有帮他，你有什么方式可以帮到他？那现在我想跟你分享一个你能够帮到他的一个很简单的方法，也就是说，把他的肘关节打开，然后呢就这样拍，你看，曲着五指，空拳一样，就这样拍，就这样拍。拍了，你会发觉拍了，它慢慢的可能就有沙出来。如果严重一点，还有一些黑色或者蓝色的东西出来，不用担心。如果你看到这些慢慢出来，你会发觉他原来咳不起的人，他又觉得，咦，我好像那个气松了一些了，然后也能咳出来了。然后呢，如果他原来没有痰的那些能够咳出痰了，他就慢慢恢复过来了，咳嗽就缓解了。当然了，如果在拍的过程里面，特别是那些想咳又咳不出来的那些人，你就在帮他顺便捏一下这个大鱼际穴跟这个少商穴，也就是说拍了以后还挖了一个洞，把它毒素排掉的话，效果会来得更好。那你知道为什么这么简单的动作能够解决这样咳不起来的一个问题呢？原来在这个肘窝这边有2个穴位，我今天特别跟你们介绍一下，一个就是尺泽，一个是曲泽。曲泽就是肺经上的一个合穴，很重要的一个穴位。它透过这个肺经，你看这样出来，沿着手的外侧边缘一直走到这里，走到少商穴。另外一个曲泽就是从中指回来到内关，然后到曲泽，然后再回到心脏来。所以你看这2个穴位，就是我们在这里这个合穴这个地方去把它拍，然后就可以疏通这2条的经络，然后可以是清他的肺，和泻他的心火。那这样子就帮助他，是不是咳的就很容易让他缓解他的那个咳的症状？好，今天原来就可以用这么简单的一个方式来帮助我们去解决那些咳嗽的问题，包括气喘、咳嗽、咽喉痛，都可以透过这么简单的方式来解决。其实养生真的是一个漫长的过程，如果大家对于咳嗽或者说痒的问题，如果你还有什么好的方法，可以跟我分享哦。好，今天我的分享就到这里，我们下期再见。